我现在正在吃中午餐，突然间咽头很痒，刚才咳嗽了几下出来了。我没有顺着它咳嗽，因为你顺着它咳嗽，它就放大那个咳嗽，咳得更厉害。我就马上运行起我原唱那个禅正能量修疗咳嗽的方法。这个招式用把肺部运行的气流跟咽头的发出的震动的声音综合起来，用意念把它投射到刚才咳嗽这个咽头的位置。有很好的消退咳嗽的作用，物理作用。马上运行，不要让咳嗽继续下去。頭先我啱啱食緊嗰個午餐，突然間咽喉有啲好痕癢，咳咗出嚟，咳咗兩聲，咁咧我就唔知係咪呢啲食物造成嘅過敏，咁咧我就忍住佢冇咳出嚟，就運行呢個殘震能量，由肺部發出嘅氣流，咽喉發出嘅音頻嘅震動。綜合起嚟，用意念將佢投射喺咽頭咳嗽好痕癢嘅地方。依家現場錄佢落嚟。有消除呢個咳嗽嘅作用。如果你順住咳嗽咳落去，可能會放大咗咳嗽嗰種症狀嗰種過敏。我運行呢個震動，佢就會有消除咳嗽嘅作用啦，物理嘅方式。